1958年的南极，日本科考队亲眼目击了一个背上有着锯齿状的巨大生物，它究竟是水怪还是人们传说中的哥斯拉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正正。看到评论区里面有一个小伙伴，每期都在下面喊哥斯拉，哭天哭地的。正正看你那么坚持，所以提前给你做了。今天就给大家带来这个泰坦巨兽，赶紧给这个粉丝宝宝安排上。当然，别的粉丝的私信留言我也都看到了，都在安排，所以大家别急，一个一个来。另外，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我会继续努力给大家做更好的视频。我相信几乎每个人都听说过哥斯拉，即使你从未看过哥斯拉电影，大多数人都不知道它是跟核武器有关的。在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盟军实施的审查法限制了对广岛和长崎原子弹袭击的讨论。到1950年代初期，日本最大的电影制作和发行公司东宝株式会社就开始计划制作一部有关于袭击事件后果的电影。直到1954年的3月1日，美国军方进行了一次氢弹试验，在马绍尔群岛和比基尼环礁处引爆一艘名为第5福龙丸的日本渔船，恰好出现在核试验的辐射路径。虽然渔民在美国标记的指定测试区之外，但测试规模比最初计划的大2.5倍。大规模的爆炸加上意外的风向变化，当时在危险海域内作业的渔船数目不详，受到氢弹试爆影响而被放射性物质污染的渔船可能有数百艘，机组人员都遭受了辐射中毒，一名成员在几个月后死亡，其他的成员则住院1年多。渔民并不是唯一遭受致命后果的人。当核碎片落在附近的环礁上时，孩子们像在下雪天一样的在里面玩耍，随后出现了放射病、癌症和死亡。这一事件在日本引起了愤怒，激起了该国的反核运动。于是，在1954年，日本电影《哥斯拉》里面就将哥斯拉描绘成了身高50米、恐怖巨大的破坏者。这个巨大的怪物被核试验唤醒，遭受放射性辐射发生了突变，导致对日本的随后袭击。哥斯拉身躯巨大，它的出现似乎只是为了破坏而破坏，蹂躏船只和城市。哥斯拉这个角色的设计最巧妙的是它的皮肤，灵感来自于可怕的核爆炸中幸存者身上的瘢痕疙瘩和烧伤痕迹。这样做是为了不断提醒人们核武器的危险性。哥斯拉便是核武器的直接结果，成为了可怕的人类之敌。其中哥斯拉特有的尖叫声也是表明核武器一直让人处于持续的痛苦中。再加上刻意在电影前半段中不公开哥斯拉的真面目，仅以脚印、叫声、脚部的特写与受害者的惨叫声营造其悬疑性与神秘感，又结合了第5福龙丸事件。世界核武器局势紧张，使哥斯拉得到了极大的回响与票房成功。哥斯拉的暴行所造成的破坏，反映了日本观众共鸣的战争所造成的破坏。然而，在人们还在沉迷于哥斯拉电影的时候，却真的有人在南极目击到了一个很像哥斯拉的怪物。在1958年的2月13日，日本的南极科考船宗谷号的船长和船员在南极目睹了未知的生物。据说他们是在科考船前方约300米处看到一个黑色的物体，仔细观察后发现它的眼睛、耳朵都被深褐色的物体覆盖着。据船长说，在前面看到它的脸像一头牛，头长约70至80厘米，因此被误认为相当大的动物。但由于它漂浮在海面上，所以当时整个形状都是未知的。从另一个方向看上去，该生物背上还有锯齿般的背鳍。它大约出现了30秒钟，等一名船员去拿来相机想拍下来的时候，它已经消失了。据目击者称，它的大小与形态和已知生物有所不同。目击的船员们都是经验丰富的海员，包括船长，他们不太可能会误认现有的动物和物体。但是在南极附近的夏季水域，人的睡眠质量很差，不可否认有以下的解释：海员在滨海中压力普遍比较大，神志和心理都会有不正常，特别是在异常情况，甚至会出现幻觉。因为第1部哥斯拉电影于1954年在日本发行，后来就根据电影中的怪物哥斯拉将其命名为南极哥斯拉。但是因为实在找不到现有的证据，只是靠目击，所以南极哥斯拉事件也就不了了之了。不管南极哥斯拉是真的还是假的，在电影中每个人都有他们最喜欢的哥斯拉，无论是正义的昭和哥斯拉、平成哥斯拉、传奇哥斯拉，还是1954年代的初代哥斯拉。好莱坞大片《哥斯拉：怪兽之王》又对哥斯拉这个角色有了新的演绎。如果去日本旅游，就能看到哥斯拉在他的祖国的影响力。这个庞然大物还被命名为东京市的官方旅游大使。哥斯拉的玩具、漫画书和视频游戏出现在全球各地的商店里，已经出现了全球畅销的现象。哥斯拉这个形象见证了日本东宝公司发行了32部电影和另外3部好莱坞电影的发行，成为了一种偶像流行文化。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喜欢的话，别忘记点赞、收藏、加关注哦。那我们下期再见啦！